昨晚你们俩就睡在这儿啊？杨康呢？杨康呢？昨天杨康真来了。是啊，这不都是你们俩喝的吗？你俩那个了？哎，我的 Lady Gaga。一点动静都没有，是不是一大早就到民政局去了？让你小点声啊！我已经很小心了。是是是，小心小心，一不小心亲了别人。哎，以后呢，怕我这张嘴，无期徒刑啊，只准亲我们家那小桃。切，谁稀罕？真的。哎，去哪儿？亲别人去。杨康，对，媳妇儿，媳妇儿，以后呢，我们不吵架了，好不好？谁想跟你吵架？都是你不好。对，是我不好。我发誓，以后我再也不主动跟你吵架了。就是你要跟我吵，我也不跟你吵。是你要跟我吵，好不好？我要是不想要一个幸福的家，才不会这么早嫁给你。这个大鼓给你记着，以后看你表现啊。是，我以毛主席的名义向你保证，我以后绝对不犯错了。看到了吧，这就是夫妻，让你别管是对的吧。你又对了，行了吧。哎呀，你说你不是一直盼着他们俩离婚吗？现在呢，像是松了一口气。不是不想认，不认又能怎么办啊？还能把结婚证给撕了？哎呀，撕了也没用。行了，这就是命，慢慢调教吧。哎呦，太糊了！两个人在厨房还能糊啊？真是的，这孩子。怎么了？哎，这边这边这边！喂，小桃。喂，是我。杨康，小桃呢？多多，你千万别打电话了，也别再来找小桃了。为什么呀？没为什么，你就照我的话做就行啊。不会是我们两个那个？让他看见了吧？什么那个呀？什么关系都没有。你呢？千万别打电话，千万别打电话了。哎呦，哎，什么情况？哎，你说呀，什么情况啊？小桃昨天来过，你看见他了吗？没看见啊。怎么了？哎呦，完了完了完了！你得救救我！就是这酒不是好东西吗？怎么了？到底怎么了？我们两个啊？你们两个那个到什么程度了？啊，哎呀，大惊小怪，啊，这还不算大事儿啊！你给我好好看看。又怎么了？还又怎么了？啊？哎呦，我原来以为仅仅是个档次低一点，我还真没想到，你跟有夫之妇勾搭上了。现在人真无聊啊。都改行当狗仔队了。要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难道您不知道现在世界上很多人得了一种病叫做妄想症吗？你别给我狡辩，事情已经发生了。说，昨天晚上你干什么去了？昨晚你们是给阿姨过生日吗？您这么晚回来去哪里了？嘿，你个臭小子，你还管起我来了。我不是管您，我是担心您去找苏德辉谈判吃亏呀。我吃亏？你老子当时打江湖那会儿，
你还没出生呢。哦，既然这么厉害，为什么还搞联姻这种老掉牙的方式来巩固江山呢？你说是吧，爸爸？行了，别给我转移话题，你老实交代，你是不是跟他逛商场去了？哦，看来了解一个女的真的是得跟她分手之后啊。你别跟我在这儿绕，直接回答问题。是，但不是跟她逛商场，我是请她帮忙给阿姨买礼物。哟，你们都到这种关系了？我昨天晚上没碰到其他女人，如果碰到了呢，我也会请她帮忙这么做的。啊，你的意思是，你可以给任何一个女人买钻戒？那是误会。误会？我是请雷小桃帮我试戴了一下，我给另外一个女人买。儿子，你现在是越来越能撒谎了。行，你就继续往下编啊。你给哪个女人买？给我未来的妻子。然后让那个有夫之妇代为保管？那倒不是。您看，这不是在这儿吗？爸，请你以后多相信你儿子说的话，少相信别人，行吗？行，但是我也通知你，从今天开始，你给我暂停公司的工作。这什么意思？直到你跟那个有夫之妇断了关系，咱们再说。我跟他完全没有关系啊！一个月以内，只要我证实你和他没有关系，你就可以复职。爸，你怎么可以这样？行，就这样，我完全没有关。去吧，我这要开会了。通知各部门开会。喂，公公再见，婆婆再见，爸再见，妈再见。行了行了，走吧走吧，啊，早点回来吃饭，啊。好嘞，好嘞。哎，你说，咱儿子还是挺会哄媳妇的，多好的一对啊！切。为什么非得我儿子哄他开心啊？我妈也是这么问的。杨远平，你不想活了是吧？老公，你先去吧，别迟到了。还是你先去吧，我看着你走。哎，对了，那个人跟你是同事，你别找他麻烦啊。为什么？你傻呀，一看他就比你有钱啊。万一他是你部门经理或者主任什么的，这下你不完蛋了？你不知道他是干什么的？我为什么要知道吗？你们是怎么认识的？酒吧。什么？哎，你别急啊，听我说完。我爸欠了别人好多钱，我就跑去跟他们理论，他们就让我喝酒，一杯酒10000，我喝了5杯。5杯？你爸欠人家50000？对啊。他又赌博了？没有，他是以前赌的。你想啊，我喝了那么多能不醉吗？幸亏罗毅他救了我，要不是他呀，我落在那些坏人手里面。所以从另外一个角度说，他还是我的救命恩人呢。昨天晚上他给了继母买礼物，不知道买什么，所以就请我帮忙了。还特意找你帮忙？不是他找我，是我找他。啊？是我被他女朋友炒了鱿鱼，我去找他兴师问罪的。哎，你放心，我昨天已经跟他划清界限了，以后老死不相往来。老公，我现在是下岗工人了，你得好好工作养我。媳妇儿，咱俩真是心有灵犀一点通啊。昨天因为感受到你吃了鱿鱼，所以我也想吃。你知道没？不是吧，你才上班第一天，犯多大错才能被炒鱿鱼啊？不是我被炒鱿鱼，是我自己辞职的，那个人是我上司。啊？他就是传说中的公子哥，罗氏集团的继承人。啊？乐总，我们去哪儿？去德辉公司。啊？哦，是。老公，嗯，你说咱们俩事业现在双双停滞不前怎么办啊？谁说的？我的另一份事业正在进行着，人家好歹也是个总呢。总？哪儿总了？哎，媳妇儿，我跟你说，那个复印店被我买下来了。哪儿来的钱啊？
这你就别问了。总之呢，事情也被我解决了，我呢就是那个店的店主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你打算干什么？赴银行？媳妇儿，你也太小看我了。我打算开个游戏工作室。什么？你是想找个理由好名正言顺的玩游戏吧？才不是呢，媳妇儿，你也知道，我呢最擅长的就是玩游戏。这一天啊，能让我坐在电脑前不动的，也就是游戏。我也能一天到晚的坐在电脑前一动不动啊。所以，你也可以往网络这块发展嘛。我也只是在淘宝、京东上瞎逛，能有什么出息？才不是呢，你也可以去开个网店什么的。网店？对啊。从今天开始，我杨康就要踏上我百万富翁的光荣旅程。哈哈哈。谁呀？打错了。啊，媳妇儿，在你老公我正式成为巨商之前，请允许我带你去做一件事儿。什么事儿？够。谁？罗先生，他说只需要告诉你他是罗先生，你就知道了。年轻人？嗯，很年轻，而且还很帅。快让他进来。好的。你比我想象中的要晚到。你的智商要比我想象中低很多。你千万别告诉我，你做这么多就是为了逼我过来看你。我逼你了吗？看来那天晚上对你伤得不轻啊。请我到这么好的地方来，就是为了跟我说分手吗？就算是分手，也希望你能记得我的好。感谢你陪我度过的这段日子，我对你的印象还停留在不错的阶段。希望结束之后，你继续让我保持这种不错的印象。理由？既然印象不错，这么做的理由是什么？我对大街上遇见的每一个人都觉得印象不错。这么说，你可以跟大街上的任何一个人谈恋爱三个月？没错，只要那个人一开始能让我有热情。所以说，你跟我分手的真正原因是因为对我没热情？你尽情理解，想怎么理解就怎么理解，只要你觉得开心就好。我准备好了，你不是想泼我吗？现在的女人真是越来越……你等着，没有人可以这样对我。这就是我们分手付出的代价吗？你尽情理解，想怎么理解就怎么理解，只要你觉得开心。现在的女人不仅越来越没风度，而且会越来越让男人头疼。是吗？这可不是好女人啊。是吗？那你那个傻丫头就是好女人。我再跟你说最后一遍，我跟那个女的毫无关系。罗公子会给一个毫无关系的女人买钻戒？你别告诉我你是为了气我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说明你对我还有感情。绝对不是。这么说，那你是真心给他买了？是。那他是出现在我之前还是之后？我们之间的事情可不可以不要这么幼稚地影响到公司？那我们复合了。
酒店那晚你不是答应复合了吗？要不然不会去找我。是你自己要死要活的。你是一个会为了前女友要死要活的人吗？你会为了前女友跟别的男人在一起还买人打他吗？罗伊，你骄傲惯了，你根本就不了解自己，其实你还是喜欢我的。我们复合吧，只要我们复合，过去的一切我都不在乎，包括你跟有夫之妇的交往。原谅我曾犯的错，我会一直为你等待。哎，坐下跳。你发烧了？让你挑你就挑嘛。喂，干什么呀你？3万块之内你随便挑。不行，你得告诉我哪来的钱，要不打死我都不要。老公有钱，就是给媳妇花的。那也不行，万一你抢银行来的钱，我花了就是同犯。咱们夫妻双双把牢做。过来，坦白从宽，抗拒从严。我没打劫。直接回答问题。你说你结婚的时候什么都没有给你买，现在有钱了，好不容易想给你买个婚戒，你就直接享受吗？我怕我没那个命。有我在没事。你给我回答问题，你哪来的钱？还有买下复印店花多少钱？那是我的事业，你就别问了好吗？什么叫你的事业？我问你，是在婚后买的不？当然。既然是婚后买的东西，那就是夫妻共有财产。行啊，你早就准备好了吗？了解得挺清楚。同理，债务也是共同的。啊？你是不是跟别人借钱了？没有。中彩票了？没有。那你倒是说呀，哪来的钱？我跟国家借钱了。国家？你跟银行借钱了？不是，我呢，只是拿信用卡透支了一点，就一点儿。还就一点儿？一点儿是多少？每张卡透支2万。一共多少张？你说呀。5张吧。也就是说有10万块。媳妇儿，哎，媳妇儿，你听我说呀，你有火你就冲我发啊！哎，媳妇儿，要不然你打我。杨康同志，在。看来我们不离婚不行了。媳妇儿，你听我说，这不是什么问题。你放心，就算我们离了婚，也是好朋友。你去坐牢，我会去看你的。没那么严重，我只是透支了。这个城市哪个年轻人没透支过？这信用卡的存在就是让我们来透支的。什么叫透支？你给我解释一下这个词儿。就是我呢提前把钱拿出来自己花嘛。要不要还？当然要还了，就是今天花明天的钱都是自己的钱。你怎么把你下辈子的钱也花了呀？我是真想花，但是我没希望。你知道我这辈子最讨厌的事儿是什么吗？老公撒谎。错，是欠钱。哦，对，但是我这也不等于欠钱啊。你一下子借10万块钱，这10万块钱加上利息，你拿什么还？又不是一次性还。再说了，正当我要还钱的时候，我这店快盈利了。本来呢，我是以为我们俩都有工作，这样呢，我就可以拿我们的工资去还我们的利息，再加上之前店的盈利，这样的话就是3层保险。你刚买下店就盈利了？都是现成的。我之前呢跟一家公司谈好了，我给他们设计游戏，啊，之后呢按照进度分批付款。合同签了？还没签呢，不就这2天吗？出了这些事儿，把这事儿给耽误了。把店转卖了？啊？把投出去的钱给你挪回来？啊？把银行的钱给我还回去？不是吧？否则我跟你离婚。为什么？我呢，事业刚刚起步，我想拿点国有资金，我向国家借钱，哪有错呀？立刻去办，3天之内，如果不给我办妥，你就等着接我的离婚协议书。
消消火。我没火，那消消气。小桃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说，说对不起吧也太那个了，我真的不用说了。小桃，要不你扇我一巴掌吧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酒精一上来吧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就真的不用说了。酒精是魔鬼，这个我能理解。小桃，事情已经过去了，你也别放在心上，只要历史别重演就好了。行了，我走了。哎，小桃，我发誓以后这种事情绝对不会再发生，要是再发生 我这辈子找不到帅哥男朋友。好了，别发那么狠的。还想吃什么我请。我要真的吃起来还不吃破产你。为了你破产算什么呀。好了，工作吧，改天去。哎，对了，手机给我。干嘛？给你姓罗的电话呀。这么快就弄到手了。小桃你真优秀。这算什么事儿？嗯，走了。哎，来来来，别愁了啊，两杯酒下肚，什么烦恼都没了。怎么了？没听说过借酒浇愁愁更愁吗？哼，这不浇就不愁了。哎呀，都一样的愁啊，还不如图一时快乐呢。我答应过小桃不喝酒了。怎么了？年纪轻轻的还当上妻管严了？不是，我得保持我清醒的头脑啊，想想这件事儿。还想什么想？这透支要是违法的话，你说说这个城市里有多少人在违法啊？他倒不是担心我犯法，他是怕我还不上钱。哎呦，这计划不如变化快，谁知道我们俩同时就没工作。杨康，你应该想通一点，天无绝人之路嘛。这俗话说得好，生活为你关上一扇门的同时，也会为你打开一扇窗嘛。得了吧，有的时候就是绝路。难道还死了不成啊？那也不至于。哎，不过你说如果，哎，我说如果啊，到最后我欠银行10万块啊还不上了，不会真的会抓我坐牢吧？应该不会吧，按说欠银行钱的人又不止你一个，难道都去坐牢了？也是啊，再说了，我杨康就一定还不上钱吗？就是啊，你现在就接活，跟那家公司签好约，咱们接了活好好干，不是说东西好就付款的吗？咱们好好弄，我就不信凭咱们7-8年的实战经验玩不过他们。对呀，哎，为了咱们的事业即将起航，来来干一杯。干。到底还是说了。你也知道了？我什么都没看到。多多自己说的了，他打电话给你你又不接，他都快急疯了。我也不是故意不接的，只是我接了我实在不知道说什么。我能理解了，其实隔一段时间大家都不提，慢慢的也就过去了，反正他俩也不是有心的。他俩要是有心的，我还不直接杀了杨康。哎，桃，问你一个问题呗。如果，我是说如果，如果你的丈夫跟他的前女友还有联系的话，你，我说的是我的男朋友和他的前女友，他们俩还联系呢。我不知道该怎么处理。你这个乐大师还不知道怎么处理？哎呀，人家就是想知道你会怎么处理嘛。如果没撞见就警告男朋友，如果撞见了嘛，直接打飞那女的。然后呢，根据情节严重分等级，严重的分手。那最严重的标准是什么？可
黑子。嗯，你的决定也太神速了些吧。既然要决定的事，何必拖到明天呢？知道吗？我就喜欢你这样，分手的时候伤得人血淋淋的，说复合又痛快的让人心碎。不过有些害怕。害怕？嗯，你决定的那么快，肯定有别的阴谋。你放心，我绝对不会做犯法的事。别怪我没提醒你，我答应复合，你也有权利拒绝。不要，这样的你让我觉得很刺激。好了，我们这就算复合了，还是要等见到伯父。你想什么时候？我就想现在。好，就现在。哎，好熟悉的安全感。别怪我没提醒你，这是一个危险的肩膀。原谅我曾犯的错，我会一直为你等待。你是怎么了？出来喝东西都抢着付钱，中彩票啦？总让你们两位姐姐付钱，我这个人也是有自尊心的嘛。你还是有身份的人嘞。可不，刚拿到身份证啊，没几年。是不是觉得我特可爱？老实说吧，我对多多也没什么想法，但是亲眼看到那一幕，也不是随便 say sorry 就能过去的。嗯，我能理解，所以我要带多多对你更好一点，这样等时间过去，过去就好了。嗯，怎么了？人不大，一天到晚净说大人话。哎，赶紧找工作吧，别一天到晚净看成人电视剧了。本来我就是成人呀。哎，去哪儿？要是没事的话，去游戏厅怎么样？今天恐怕不行啊，我得陪陪我爸。哥们儿，你说咱们创点事业怎么就那么难？哎，要是容易的话，这世界上的企业家、成功人士，岂不满天飞了？也是，不过是咱们生不逢时，不对，是咱们投错了胎。你说咱们要是当时那会儿一生下来就是个小公子哥啊，或者飞来一笔横财，晃荡一下砸砸脑袋上，那咱就不用那么辛苦了。经典，绝对的经典啊。你好，请问哪位是这个店的负责人？啊，杨康，杨康。你好，请问哪位是这个店的负责人？我是。怎么了？他是。爸，我回来了。爸。伯父，哎，来了。不需要重新介绍吧？伯父好。你看，还是我们雪儿懂礼貌。伯父啊，这次真的让您操心了。啊。哦，一会儿我爸爸也会过来，他说一定要陪伯父好好的喝喝茶。好啊。哎，你们能告诉我，这回绝不是玩游戏啊。人生本来就是一场游戏啊，但这一次啊绝对不是游戏。我们罗毅同学如果这一次再玩到一半放手的话，那可是要受到降级处理的。我去下洗手间。
去一下。陈叔，你看见我爸没？我看到他被赵哥那帮人给带走了。臭杨康，这个时候关机，去！干嘛呢？我问你，这么大的事儿，你就这么风轻云淡的给我混过去了？和平解决这件事情不是很好吗？和平？嗯，哼，我看到的可都是后患无穷。那是您的错觉。复合？真心呢？这都什么年代了，谈真心，我鸡皮疙瘩都起来了。这可是你自己说的，因为人家不真心跟人家分手。我对哪个女人都不真心，这事情严重到你削去我的职位。我可以没有女人，但我不能没有自己的事业。你说到现在就这句话中听。哎，不过跟那个有夫之妇关系撇清了。爸，这件事情我跟你说过多少遍了，我的事情跟那个女的真是一丁点儿的关系都没有。赶紧复合也是这个原因，我不想你胡思乱想。我没反对你们复合，这前面的话都是你说的，你们分手是因为苏雪儿，对吧？不过我现在可正式告诉你，我绝不允许一个作风不正派的女人踏进咱们家门。想远了，谈恋爱不等于结婚。什么？喂，啊、哦，对对对，杨康家，啊、哦，我是他妈，您哪位啊？工商局。请你们过来呢，是因为您儿子开店租的房子是在红线内，马上要拆迁，他们必须尽快搬走。哎，看！哎，走，快！哎、大哥，罗总的妞，我爸呢？丫头，看在你是罗总的，我给你几分面子，可别把老子给惹急了。我爸呢？嘿，小丫头，你是花钱雇着我们看你爹呢，怎么着？有人看见你们在一起，你们再不说，我就报警了。嘿。姑娘，我们来讲讲道理好不好？我一直很讲理，是你们不讲理。你爸爸活活欠我50000块，我已经还给你们了，不是吗？用钱还的吗？你说的那几杯酒抵50000呀？你想耍赖是不是？我们那是在跟你开个玩笑，那个小姑娘怎么能当真呢？我可没开玩笑，你们是不是想耍赖？50000块。50000块，
说没就没了。嘿，你不会把我们当傻瓜吧？那5万块是现钱吗？那是你们非法赌博赢来的，我得告你们。你哪只眼睛看见我们赌博了？没看见，对不对？那就是没有喽。也就是说，你在胡说八道喽。事实就是这样。如果我爸不赌博，他怎么会欠你那么多钱啊？也就是说，你爸爸犯法在先了。今天上午呢，我们确实和你父亲亲切地、友好地、和谐地见过一面。我爸在哪？如果你答应替你父亲还钱，我就告诉你你爸爸在哪。你非法囚禁了他。姑娘，说话要有证据。我爸到底在哪？你要是不签，那么答案将是一个永远的谜。想干嘛呀？我要报警，抓你们这些坏蛋。报，尽管报。假如你有证据证明是我们抓走你父亲的话，签还是不签？我不签。赶紧给我签了，要不签，我签不签？我签，我签。哼，签。你知道啊，我一直是很喜欢你们家罗毅的。这前两天雪儿回来说他们俩分手了，我这心里啊还真觉得挺遗憾的啊。啊，对，就是就是。你看这不好了吗？以后啊孩子们的事儿咱们呢就甭瞎操心了。哎，说的是，这想操心也没法操心。你想，你看看现在这些年轻人的变化速度，那是我们能追得上的吗？总之啊，不管怎么说，今天是个好日子。一是呢孩子们和好了，二是庆祝我们两家强强联手。我建议咱们以茶代酒，碰一杯。好。说你的举杯呀，赶紧来。哦，好。干。起来啊，坐起来，给我坐起来。妈，坐起来，好好说。坐起来。妈，人家都说家里是个避风的港湾，怎么我们家的港湾不避风，倒活活把人逼疯了。少给我胡说八道，快说清楚。从哪说起？你问我什么我有问必答。复印店怎么就成你的了？我花钱买的，当然是我的了。你花钱买的，自己的钱？ Yes。 说中国话。是的。哪来的钱？信用卡上的钱啊。信用卡？你信用卡上有多少钱？无数的，因为是国家的。你的意思是说跟银行贷款了？贷款？准确的说是透支。意思一样。那要利息吗？你们家银行不付利息就借钱给人家？那利息多少？哎呦，这不是重点，你一共借了多少？不是借，是透支。那你透支了多少？说呀。爸，我妈咪心脏病了。现在没有，你别气了，马上就得。你要急死我是吧？你赶紧说，你一共借了多少钱？2万。2万？那你复印店花多少钱？1万。1万？他说1万，1万是吧？妈妈，你臭小子，你臭小子！妈妈，骗我，你别打！你别骗我！妈，臭小子！等一下，妈。哎，爸，救命啊！哎呀，臭小子，爸，你行了，行了啊！爸，你打我！你骗我！你打我干什么呀？你挡着干嘛呀？哎呦！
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没事。姐，没事吧？啊？